要蓝白合也可以的，但是是不是有一个比较公平的方法来比较哈？啊，不然我们对双方的支持者都很难交代。所以一开始哈，我就说哈，来三场辩论以后比全民调，结果他们也不敢辩论。啊，后来说好了不辩论，但是直接比全民调，他也不要。啊，后来说好了让3%，全民调占3%。哎、欸，他也不要，国民党也希望说，好，既然要合作，就是要绑在同一张选票上面，所以才有那个说，好，我们现在用柯侯哦去对代销，或是侯柯去对代销。其实哦，当两个名字都换在同一张选票上的时候，已经对我们的老百姓有时候已经会有抹平的作用。那所以事实上，他会把那个差距变小。那所以那一天在。马总统的那个见证之下，在谈判的时候，你知道，我在想说，好了，既然虽然已经是，我也明明知道说柯侯哈对代销跟侯哥对代销这个差距会变小，啊，但是我想到说哈，我们还是一个比较小的政党，所以我也同意说，在朱主席的这个游说之下，你知道。我也想说好了，那如果是统计误差换给你，我还是愿意这样。那我后来我也同意了这个，其实是很不公平的比赛。现在是大选能够赢过赖清德，真的大选的时候，赖清德0.001%都不会让。哦，啊，所以对我们来讲是这样的。如果让3%，好，那这个就3-3，我们可以是不是党对党再协商？那你说一开始就要我们让6%？这个坦白讲，这已经超过一般人民的常识了。那所以是这样的哦，在野整合，我觉得还是必要的。我们在想办法在野整合一下，找出一组最强的候选人，你知道哈，来赢得选举，这才是我们的目标。那所以，我们还是期望说可以跟国民党继续协商，但是不要要求我们让6%，然后叫我们自己弃械投降。其实哦，当时心里面想说，好了，让3%算了，单单这一点哦。就可以让我们的发言人哭了他半天，你知道吗？那我在跟国民党谈的过程当中，他们一开始就说，啊，先把郭董排在外面，我们搞定再来处理。那大家坐下来谈，你不要一开始就，如果你是叫我让6%，你干脆一开始就说我们都什么都不要，就直接来当我的副手就好了。